明白，就现在没检查出来，没检查出来，过保了之后，过保1个月，你要自费了。这可能4S店误判了嘛？这个是奥迪 Q8、i8、i7 3.0发动机的通病啊，他没跟你讲吗？没讲呀，我41000公里的时候，应该是年初，我做了一次保养啊，我特意让他帮我看了一遍，我说你帮我检查一遍，确保没问题啊，他说都没问题。然后这刚出保1个月，然后开这个车出去玩一下啊，然后特意上你这儿来，这不已经出保了吗？我说你这做保养没问题吧？啊，然后不就出现这个问题了？而且这个水渍你看，它不是一点半点，这么明显啊，下边都流着，就是糊在下面。我先站在中立的角度来2个事啊，因为我之前也在4S店体系待过，就这个有可能是中间漏掉的。第二呢，4S店他是愿意给你索赔的，因为这个钱是厂家出。4S店反而赚钱，维护你客户满意度，他何乐而不为呢？哎，这个即使换多少钱啊？5000块钱。这个水包要这么贵吗？对，原厂的水包，全部原厂。纯原装的要5、6千块钱。如果配套的多少钱？配套的大概便宜3分之一。配套的也要2000块钱左右。是这样，我是觉得你先不要在我这里换。对啊，其实呢，4S店沟通一下，这个厂家应该是有优惠索赔的政策，但是我通过这个事儿给全国的奥迪车友说一下啊。像 i7、i8，像 i6这个 EI839S4的啊，这个发动机的通病就是3个啊。第一个是这个发电机问题，第二个是水泵容易漏水，第三个是机油滤芯底座容易漏油。如果快过质保了，去4S店做一个系统的检查。现在很多车友面临着2个事儿，第一呢就是说，在外边保养有没有影响质保？首先你要找到专业的地方，就比如专门做奥迪的地方，就是它有维修资质，基本上不会影响到任何质保的申请。第二个就是你即使在外面保养，很多发动机的通病，你去4S店索赔也是不影响原车的质保的，不搭嘎的。车子基本上是7分养3分修吧。你现在这个车开了这么多公里有啥问题啊？除了保养之外，没啥问题，是吧？没啥问题，弄好就行了。